2008年5月2日，黑龙江大庆市让胡路区龙岗小区上空，有一灰色椭圆形发出土红色亮光的不明物体悬停在云层旁，然后向正北方向飞去。目击者认为该物体是 UFO。 迄今为止，目击者增至14人。中国 UFO 观测站正对此进行调查。据黑龙江晨报5月7日报道，5月2日18时10分，在大庆市让胡路区龙岗小区4到20号楼上空，有人发现一椭圆形灰色不明物体起初悬停在云层旁，一段时间后向正北方向飞去。他们认为该物体是 UFO。 目击者段先生说，18时10分左右，他从龙岗小区往自家走时，突然发现上空有一个椭圆形的灰色不明物体。因当天是阴天，该物体起初一直悬停在一大片云层旁，云层逐渐散去，但该物体一直停在原位没有移动。他找来几位邻居，一位50多岁的老大爷说，该物体很像大家常说的 UFO。它整体是椭圆形，外表灰色，而且体积较大，和电视上播放的 UFO 的特征基本一样。18时25分左右，不明飞行物出现了土红色的亮光，亮光持续了2分钟左右，突然消失，然后在天空又停留了约5分钟后，径直向正北方向飞去。段先生说，它发光时颜色特别好看，而且亮度较强。亮光消失后，它快速向正北方向飞去，一直冲进正北方的云层。大多数目击者表示，他们相信有不明飞行物，但也有少数人认为仅凭描述不能确定是飞碟，有可能是风筝等其他物体。位于杜尔伯特县的中国 UFO 观测站站长郑德春详细了解事情的经过后表示，观测站当天没有发现有不明飞行物的记录，但从目击者发现的不明飞行物的特征看，确实很像 UFO。 郑德春说，大庆市每年都有很多市民打来电话反映发现 UFO，从1982年至今有6次拍摄到 UFO 的清晰图像。他说，1982年6月18日我在巴彦查干王府村拍摄到县城东北上空的 UFO。 这些照片曾先后被多家大媒体刊登，有关部门还将其命名为中国618事件。郑德春表示，不明飞行物多数在晴好天气出现，像这次在阴天出现且持续时间较长还是首次。此事件发生后，中国 UFO 观测站连夜召开紧急会议，对这个怪异现象进行辨别和解释，最后决定近日将组织人力对此事进行调查。迄今为止，已有14人表示看到这个不明物体。感谢收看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